吴磊和侯明昊主演的《启航》，当风起时你追了吗？其实这部剧很容易让人带偏见拒绝，因为两个主演之前都是演青春偶像剧居多，还偏偏都出道比较早，很多人现在对他们的印象还是小孩。这样的两人去演年代创业剧，一开始就有人给出像小孩穿着大人衣服过家家的评价，而我对这部剧的预判也一般，不是追到没剧可追，我甚至都不可能点开它。然而点开却发现自己想错了，这剧超出预期太多，可以说是近五年来我看过最好看的创业剧了。当然我并不爱看创业剧，在为数不多的开播的创业剧中，都市的闲假，乡村的闲土，而这次的启航，当风起时竟让人看得有点沉迷。虽然是年代剧，但真的一点都不土，甚至还有点复古潮，作为创业剧也并不悬浮，是真的能让人有紧张感的。年代感创业氛围拉满，代入感极强。这部剧剧情设定的背景是90年代初期，刚刚开始鼓励私营，对于燕大计算机研究所里想要做生意的主角一航来说，危险与机遇共存，追剧时能让观众为主角的选择和命运既担心又充满期待。去当弄潮第一人，他们被开除了，导师还抓了进监狱，但时代的东风吹过来，他们又是抓住机遇大干一场的人，最终也会证实他们的勇敢造就的是辉煌。这部剧在环境场景服化道具方面真的用心了，细节里都是年代感。一开场电视里播着周润发的电影，墙上的海报都是当年风靡录像厅的港片人物海报，人手一个方形饭盒，出行骑28大单车，种种细节汇聚一起将人带入那个年代。剧中使用来转场的环境画面还用了不少年代影像，北京天安门前郑重合影的游客，上海明珠塔建造的过程等等。男主之一的肖闯在上海装大老板期间还上演了一场年代时装秀，各种骚气装扮超级还原那个年代的审美，真是又土又潮，相当复古。值得一提的是这部剧是全方位造就，片头片尾插曲这些都很有年代感，甚至开头电视画面比例都是以前流行的比例，每集开始都会有一个拍电视机的动作，拍出当集关键词，这个地方真的很能唤醒记忆。小时候我家里的黑白电视也是拍拍才好使，主角搞事业的戏份远胜搞对象的，真创业剧以往喊出创业口号的剧不少是谈恋爱顺便搞搞事业，而这部是搞事业的时候顺便抓住了那个让自己冲动的人。剧情一开始就通过倒卖汉卡将主要角色的人物个性铺陈开来，萧闯要做时代的弄潮儿，他们说我像周润发，萧闯的义气被英雄本色激发，工商来查他，让同伴都先走，自己一人断后，还不出卖同伙，只是原本是好意用了裴庆华的设计给他留了一笔钱，却不想那笔钱成了罪证，连累裴庆华被开除，正是照应了片头一扫而过的最佳损友。裴庆华一心搞研究，想做那任风吹浪打也屹立不倒的礁石，他是村里出来的孩子，他是老师，典型的技术男，甚至还有点排斥做买卖，但是为了恢复编制答应老师和萧闯他们去卖电脑争取获得代理权，于是就此他们第三研究室开启创业之旅，每人带台样机兵分五路去卖电脑，有人神经大条样机在火车上就被偷了，有人出师不利被卖电脑的同行打了，而两个被开除的主角为了能恢复编制自然更谨慎也更拼命。南下的萧闯和裴庆华则展现了富人和穷人两种截然不同的思维指导的创业路，萧闯一到上海就搞出一副搞大事的阵仗，住酒店还高薪给自己雇了酒店前台当秘书，去给自己搞宣传，做了几轮广告吸引人来他的电脑展销会，还定下30台起订的规矩，一下卖出200多台，大大超出了100台的任务要求。而裴庆华一到广州就找了个集体宿舍租了个铺位，吃的也很节省，天天扛着电脑出去推销，遇到了不少困难，水土不服肠胃出毛病，每天都很憔悴，好不容易有地方要订10台，他毫无戒备，心里被对家撬走，机箱还被宿舍卖袜子的人偷了零件，导致后面的大生意还没开始谈就失败了，最后还是因为给人免费修了几台电脑，再加上萧闯过来帮忙，让他再次约到了大老板 KTV 里，一杯酒换一台电脑订单，喝了55杯换了个第一份销售合约，但是任务完成却没有一帆风顺签约，被家给他们举报了，为主的老师还被抓了，从而引出研究生里的麻烦，事业线相当曲折，也很吸引人，还对人有所启迪。爱情线不在这部剧里唱主角，但也非常有看头，裴庆华和老师的女儿谭媛这对非常暖，裴庆华一开始是帮进局子配合调查的老师照顾女儿，后面就开始不自觉维护她，再到后面就变成了宠，当然他们之间的推进还是主要靠谭媛，因为是你追男，
萧闯和谢航这对就是男追女，过程还非常曲折刺激。萧闯还先搞黄人一对，自己在软磨硬泡死缠烂打，让人心里有了他。好不容易人搭火车过来，想跟他去看桃花，他又因工作出了岔子出省出差，两人车站相见又分别的画面相当美好，这对从此锁死。总的来说，这部剧最好看的就是那两个意气风发的少年，一路跌倒又爬起，勇敢追求心中热爱，逐渐成长成功的那份刺激。这部剧你追了吗？